级汽车。失业的垃圾车。胖嘟嘟，我来收垃圾了。小美，我家的垃圾已经被收走了，你看。啊，奇怪。洒水车爷爷，我来收垃圾了。小美，你来晚了，我家的垃圾已经被收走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今天早上天还没亮，就来了一辆垃圾车，是他把所有的垃圾都收走了。哼，哪来的垃圾车，抢走了我的工作。是我发明的怪兽垃圾车。嘿嘿，去吧，把所有的垃圾都还给他们。到处都没有垃圾，看来大家不需要我了。这是什么？好臭呀！怎么会这样？呼叫指挥中心！小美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天空在下垃圾雨，你们看。原来是怪兽垃圾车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雪碧挖掘机酷宝，分类垃圾车蓝红灰绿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房顶上、树上、池塘里，到处都是垃圾。我们该怎么清理呢？如果这些垃圾能聚在一起就好了。小事，瞧我的！城市里面脏兮兮，到处是垃圾。我是铁臂挖掘机，举起大铲子。哐哐哐，大街小巷的垃圾收集在一起，好棒呀！垃圾堆成一座山，大家别慌张，我们一起来清理垃圾，分开装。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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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垃圾全都看不见，街道变干净。说垃圾车，前面的快追！天空下起垃圾雨，大家要小心。左边右边来包围，一起困住你。看我的石头！咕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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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噜，大把石头困住你，喷不出垃圾。垃圾垃圾都清理，城市变干净。大家辛苦了。章鱼车来袭。一二一，一二一。成功了，终于从大坑里出来了。太感谢你了，雷克警长。不客气，路上小心。嗨，小美。
你好嘞。对不起，我弄脏了街道。雷克警长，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城市清洁日，我们必须保证城市里干干净净，一个角落都不能放过。好的，小美，我现在就去洗澡。很好，我也该去打扫公园了。你们想让城市干净整洁？哼！我偏要把城市搞脏搞乱！哼！章鱼车，该你出场了！哈哈哈！救命！我被粘住了。终于洗好了，我敢说我是这条街最干净的汽车。是谁？天哪！呼叫指挥中心！雷克警长，出什么事了？有辆章鱼车在到处喷墨，这种墨汁又黏又脏。你们看。我们要赶紧清除墨汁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大力神吊车阿力，螺旋洒水车咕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长长手臂无穷力气，大车小车都吊起，需要救援大声呼喊，超级汽车来帮你。大家都安全了，呼噜爷爷交给你了。小意思。旋转喷射哗啦哗啦，上上下下都冲刷，加强威力喷喷喷喷，大街小巷变干净。哈哈哈哈，咕噜爷爷小心，站住别跑。守护城市我的责任，加速向前追追追，小心小心左右躲避，超级汽车保护你。哎呀哎呀，看不见路，开启雷达滴滴呜，发现目标快快行动，驶出大网成功抓捕。哦，钓到了一条大章鱼。哦，大鱼大鱼哗啦啦，冲刷街道冲刷房屋，大雨哗啦啦啦，空气变得好清晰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照耀城市美丽干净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每个角落亮晶晶。快看，有彩虹！哇！这个没用的章鱼车！还是我自己来吧，超级汽车，我要把你们拍啊！这个坑还没填好啊！救命啊！电量消失之谜。想看看我的新发明吗？就是它，超级磁能车，它能把贝勒小镇的电量全部偷光。没有了电，超级汽车们就是一堆破铜烂铁。
去吧，我的超级磁能车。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。红绿灯怎么不亮了？汽车们怎么都无精打采呢？巴斯，快醒醒，我上班要迟到了。快开门，我要去买菜。今天真是奇怪的一天。嘿，小心，这儿可不是睡觉的地方。这辆汽车我怎么没见过？朋友，让我看看你的行驶证。停下，快停下。我的电池怎么突然没电了？好困啊！我现在知道大家都犯困的原因了。呼叫指挥中心！雷克警长，你怎么了？一辆偷电车正在到处偷电，所有的汽车都没电了。幸好我们这儿有很多备用电池。那真是太好了，有了这些电池，我们就能去抓住可恶的偷电车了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猎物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巨无霸弹炮车斑斑，大力神跳车玛丽，雷克警长，我们来了。超级汽车出动，汽车汽车都在睡觉，停在原地动不了。汽车汽车需要充电，恢复能量精神好。大家都醒了，是时候去抓捕了。跟我来。第五第五，拉响警报，发现目标别想逃。伸长手臂，紧紧勾住，保持距离别靠近。别靠近，谢谢你阿丽。大家小心，他好像快没电了。是时候反击了，别让他再偷电。汽车汽车有危险，快躲开别过来。汽车汽车有危险，快快加速藏起来。点亮点亮滴滴滴，晃晃悠悠停下来。点亮点亮滴滴滴，一张大网抓住你。汽车胜利啦！我怎么又失败了？毛毛怪来捣乱！老板，我今晚有演出，请给我剪个帅气的发型。没问题，保证让您满意。阿啾！已经剪好了吗？我的头发！北极熊先生，真对不起啊，我这里有一顶假发，你要不要试试？只能先这样了。我的假发！是谁乱丢垃圾呀？不要！完了，全完了！我的头发长出来了！怎么回事？这是什么呀？
这些都是我干的，我是哈哈怪的表哥猫毛怪，他是来帮我报仇的。地球马上就是我的了。你别得意，开心虎，让我们和超级汽车合作打败他吧。嗯，超级汽车请准备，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分类垃圾车蓝红灰绿，超级汽车出动。猫猫怪来到地球搞破坏搞破坏，没有人能阻止我，猫猫炮弹最厉害，把你们变成猫猫怪。小心小心猫猫怪，变过来，矛盾矛盾到处飞，危险危险，快躲开！救救我！姐妹们，该我们行动了。街道街道扫一扫，公园公园扫一扫，矛盾矛盾全扫掉，一袋一袋大包包，加速加速吸一吸，用力用力吸一吸，矛盾矛盾全清理，城市城市变。还有很多毛毛蛋，继续攻击。头发怎么办呀？北极熊先生，看我找到了什么？我的假发，太好了！你们今晚有空吗？我想邀请你们参加我的演唱会。太好了！臭臭车闹翻天。三年没洗的臭袜子，腐烂的水果。还有长毛的臭鸡蛋，哈哈哈！真是太臭了。不过我的臭鸡蛋成功了，出发吧，臭臭车，去贝勒小镇大闹一场吧！哈哈哈！好臭呀，胖嘟嘟，是你放屁了吧？不是我，是辣嘟嘟。好臭啊！辣嘟嘟都被臭晕了。辣嘟嘟，辣嘟嘟，快醒醒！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辣嘟嘟被一股臭气臭晕了。呼噜爷爷，你快帮帮他！好的。你终于醒了。不好，你们先躲起来。我的甜甜圈臭了。我的头发臭了。我全身都臭了。这些臭气到底是从哪儿来的？看来有人在捣乱，呼叫指挥中心。呼噜爷爷发来了求救信号，怎么看不见啊？有一辆很臭的汽车，喷了好多臭气，我需要升级去阻止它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
请准备。任务收到，超级汽车变身，螺旋洒水车呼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，我们也来帮忙。臭臭车来到大街上，它要干什么？喷臭气到处污染空气，我不能呼吸。噗噗噗，臭气飘来飘去，讨厌讨厌。注意大家快点躲好。怎么了？臭气臭气飘过来，快躲开，快跑。公园公园被污染，臭臭臭。农场农场被污染，臭臭臭。关上门关上窗，躲起来别靠近。不能太臭了，臭臭臭。别担心，我来了。哗啦哗啦洒水车，哗哗哗，转呀转呀打水枪，转转转，喷喷水向前挤，让空气变清晰。哦，感觉好多了，好清晰。臭臭车，你逃不掉了。瞄准左边的洞洞，砰砰砰，瞄准右边的洞洞。哈哈，现在你喷不了臭气了吧？嗯，我的宝贝臭臭车回来了。嗯，怎么会这样？等等等，不要！好臭呀！热闹的汽车节，朋友们，明天就是一年一度的汽车节了，大家都会来参加。我的蛋糕已经准备好了，你们呢？放心吧，雪莉，我的汽车壁画已经完成了，我们的汽车模型也拼好了。嘿，这些鲜花要摆在哪里？这里，这里。雷克警长，谢谢你来帮我们。别客气。哇，你们把这儿布置得真漂亮。嘿嘿，今年的汽车节一定会特别精彩。我们都好期待呢。走吧，我们先回家吧，明天再来。哇！怎么了？雷克警长，你看，有人破坏了我们的会场。别着急，我马上去调查。会是谁干的呢？当然是我啦！哼，你们居然想举办汽车节，这可是我最讨厌的节日。机械车，去把汽车节的一切都摧毁！不许动，举起手来。你举手干什么？给我继续破坏！不行，我必须马上阻止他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有辆机械车正在破坏汽车节，快，我需要升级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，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超级汽车出动，我们也来帮忙。
在那。追呀追，第五第五向前冲，冲冲冲，快躲开，石头石头飞过来，挡住啦，别想跑，紧紧跟在你身后，任何危险都不怕，超级汽车不后退。追呀追，第五第五继续追，加油加油，转个弯，目标消失不见了，去哪了？别担心，雷达灯光闪呀闪，目标目标被找到，一张大网抓住你。太好啦，我们的汽车节还能继续吗？当然可以，我们来帮忙啦。真漂亮，尝一尝蛋糕面包味道香，好香呀，听一听大家一起来帮忙，一块一块拼起来，多么珍贵的纪念。扫一扫垃圾灰尘，全扫光，全扫光，喷一喷小花小草才够香，哈哈哈，跳起来跟上同一个节拍，许下同一个心愿，永远都是好朋友。汽车节真是太热闹啦！是呀，我本来还以为要办不成了呢。超级汽车是不会让这样的事情发生的，相信我们会一直守护大家。